慣，發光的我竟怕黑，哪有晉級資格？時間早一秒走，誰錯失多少春與秋？想愛的是時候仍沒然後，旁人都早已領悟透。任歲月流走，誰想要再靜候？呆等到最後有沒有內疚？時間是我想一秒守，還記得初衷不放手。當每刻盡情就全沒遺漏，無謂得苦衷的藉口。若拼命無有，當有人回首，只確實不會感激悔疚，奮勇地鬥。我哋喊完走翻去握手，恭喜對手，得唔得？有冇問題？